点这个自动执行哈，嗯，点照着这个路径点启动就行了。
这一块儿。对了，还有推呢。光让它钉架子了，光让它钉架子了，看没？推下来了，这样就。这个造型也好啊，这个造型不行，下浅一点的，要是下10毫是吧？对，下10毫，下9毫也可以。可以。别的中间也没啥东西，这个磨一下就没了，是吧？其实这种造型其实没用的，这个造型其实没有不好，是吧？这个和这个，这个这个不是不好，我想它里面就是光有外面这个啊，里面这个是吧？那就用那一个刀下一次。它就用这个外围也行，它不要有这个裁。